接下来我们去演示四合一怎么去拆管路。好，开始。我们这个就是为了演示所有的都没有打密封胶。你继续拆。这个拆的话，也是先拆挡板，把这些碍事的先把挡板给拆下来。对，把这些容易碍事的地方先给弄拆完。先把碍事容易碍事的地方先拆下来。 去的时候，里边的螺丝不要掉到机子里边去。一定要注意，里边的螺丝千万不要掉进机器里边，这些螺丝千万不要掉进空压机里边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去拆管路。拆管路的话，先拆这接头。先拆上面的。要是先从头开始拆。 先松一下就行，松一下。能松着，能找手转动。然后把这个直角头松开的，这个松一下。然后这样的话，你找手稍微带一下，捏一下就行。 这个放一个，然后明天送到能转动就可以。全部把这些接头都松一下，不要一下松，全部松下来，因为你松就松下，这种地位可能就不好拿了回头。 两头要同时松，同时松。好，拿下来。第一个过滤器拆完成。对，拆下来之后找个地方放好。到时候给客户打包的时候，就把这个管路就给安装好，那个什么呗，就整体的拆下来呗，是吧？ 就等到时候给客户到他那边还得装，咱把过滤器跟那个什么就整体给它拆下来不就行了吗？啊，对吧？那都不都得给它拆干净吗？对，这个的话就是了。 四根管子，这个接头拆，能拆吧？接头拆的话，得上交了是吧？对，上交的话需要。这个拆下来就松了。这个拆下来就坏了。因为咱找的因为是固定的。到时候就不能，我们到时候弄的话就不固定，这个固定上的话就不能再拆了。 行，那这样就算拆卸完成了呗。对，这样就是一套管子拆卸完成。